举台湾国旗，在众人的欢呼声下跑进终点站，露出灿烂笑容。这名头戴鸭舌帽、练就一身好身材的男子，就是来自台南的超级铁人蔡明仪，也被称为是最强阿伯。今年62岁的他，在9月前往了墨西哥里昂参与极限超铁挑战，创下亚洲最快纪录。选手必须在一个月内完成76公里的游泳竞赛，以及844公里的全马和挑战单车3600公里。蔡明仪以超强的意志力，在29天完成所有的比赛项目，但其实过程中也出现一点小插曲。车前面破，还在转弯下坡，那个气的气的就堵着，坐救护车去医院。比赛到一半，因为脚踏车爆胎，坐上救护车被送往医院。但他不愿浪费手术前的空档，坚持重返赛场，靠着没受伤的左手，慢慢把最后的10几公里骑完。那把坐垫降低，用脚可以踩到地这样，那像小孩子在学骑车这样慢慢骑。就算全身是伤，怕等秋谷等斗用，蔡明仪有着宝刀未老的实力，克服年龄的增长、气温的差异，终究以体力和意志力挺过重重艰难，也为台湾在世界舞台写下新游。三立新闻实名记者陈昭文，桃园报道。